本集由韩国宇航局赞助播出。我们要去远方看看，还有什么是我们的思密达。我是王大锤，是一个演员，正在拍摄一部低成本武侠剧。这也太低成本了吧！儿童玩具店算哪一出啊？都已经这个质量了，还闪个毛啊！说你质量差，还不服气啊你？哈哈哈！想要迎接公主的话，就从我的尸体上跨过去。拜托，能把台词先背熟的上来。来吧，使出你的绝招——九阳神拳吧！啊，原来我使用的是拳法九阳神拳，听起来好屌！我感受到一股强大的力量正在向双拳汇集。我的左拳像火焰一样炙热，我的右拳像冰霜一样寒冷。啊！我了个大叉，什么玩意儿啊？连特效都没做，直接打字，太敷衍了吧？居然是九阳神拳之冰火九重天！喂，你怎么看出这招来的啊？这名字也太色情了吧！太厉害啦！不愧是九阳神拳的传人。我的生涯一片无悔。无悔你妹啊！我都还没有出招呢，我说。我想起那天下午夕阳下的奔跑，那是我逝去的青春。喂，能不能别想这些奇怪的东西啊？既然已经打败了敌人，那我可以营救公主了吧？还不，你还得击败我才行。不是刚才已经击败你了吗？你以为刚才那个人是我吗？完全就是你啊，只不过换了一身衣服而已吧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对啊，居然不要脸的承认了，这剧组也太穷了吧？换个演员会死吗？来吧，让我们一决雌雄。我该怎么对付他才好呢？不愧是九阳神拳的传人。刚才发生了什么？我的生涯一片无悔。我什么都没做啊！我想起那天夕阳下的奔跑，那是我逝去的青春。你就不要想这些乱七八糟的事情啦！马上就要营救公主了，为什么对此一点期待都没有？这特效还能再渣一点吗？完全没有代入感啊！还有站在城堡上面的就是被我连续击败2次的那个家伙吧？不是同一个化妆师画的吧？风格完全不一样啊！少年，你总算来了。公主就被关在这个城堡的这个底下。你都背了多少遍了，还是记不住台词吗？就得从我的尸体上跨过去。少年，我要和你决一死战！特效都变精致啦，终于有点决战的样子了。嘿！我的生涯一片无悔。无悔你妹啊！分明是自己掉下来摔死的。我想起那天夕阳下的奔跑，那是我逝去的青春。我叫王大锤，万万没想到，在完全不想救公主的情况下，我还是救出了公主。果然又是这货！你救了我，今晚我就要跟你洞房。我要洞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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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要。你又何必这样做呢？何必呢？我再也不想跟这种穷逼剧组合作了。